青瓷。江子，我杀你这么多次，你都活了下来，你不能输给李正。写一颗红豆，缀一段相思于心间。花开如尘缘，深情难退却。总相恋，这一苇之缘，随清风摇曳如寒年。遥梦共婵娟，一生一经年，仍并肩。不是这种人，没有误会的，别忘。只愿君。
执手，相守光阴中，念念不休。来，照这个方子去抓药，千万别错了，快去。好。醒了，怎么样？感觉如何？你小心。不用怕，林君以你的方子为基础，对症改良配药，病情已经大幅缓解。江慈，谢谢你。感谢江医师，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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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江医师，江医师不惧妖力，一心复救。对待月落众生，普同意的，请受红杰一拜。请受红杰一拜。大家快起来吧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